高考前一天，妹妹为立善良女神的人设，给住校的同学每人买了一个闹钟做礼物。她甜甜地鼓励大家，里面有我专门录制的起床铃声，跟随我的声音，开始美好的一天吧。结果闹铃故障，导致有些住校的同学错过了高考。妹妹为了推卸责任，在采访高考的记者面前哭得伤心。如果不是我让姐姐帮我买闹铃送给大家，同学们就不会迟到。姐姐本来就喜欢恶作剧，可是这次她真的太过分了。我被那些迟到学生的家长围殴后推下高楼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妹妹送闹钟的那天。明天就是高考了，所以大家今天晚上一定要睡个好觉哦。这是我给你们精心准备的闹铃，里面有我专门录制的起床铃声，跟随我的声音，开美好的一天吧。高考加油，我们必胜！妹妹振奋又激动人心的话语在教室里响起。她是3年的班长，也是宿舍的楼长，长相漂亮、性格开朗的她，毫无疑问被所有人信任。前世她就是这样，在闹铃上做了手脚，然后把所有责任都推卸给我。爸妈也毫不犹豫地相信她，把我赶出家门，让他们泄恨。而一块长大的竹马也公然支持她，那时候我才知道，他们早已经背着我交往3个月了。最终我含冤而死，老天爷有眼，让我再活一世，手刃这对渣男贱女。我双手环胸，冷笑地看着妹妹道：“这质量好吗？要是不响怎么办？”妹妹双手叉腰，一脸娇嗔撒娇道：“怎么可能？这都是我私人定制的，质量特别好，用个10年8年都没问题。明天大家都把手机、手表、闹铃关掉哦，听着我给你们录制的铃声，保证元气满满。”说得笃定又自信。也就是这样，前世不少人都相信了他，导致高考迟到了。我嗤笑了一声，意味深长道：“既然这闹铃这么好，那你自己也留一个呗。”妹妹当即就拿着个闹铃往书包里放，还当即就关掉了手机闹铃。那当然没问题呀，虽然听自己的声音会有些羞耻，但听到自己鼓励自己也是一件很棒的事。不少人看到这一幕，也跟着他把手机闹铃关掉了，以示对妹妹的信任和亲近。我却直接拿出手机，当着大家的面设置了早上7点的闹钟，善意的提醒道：“大家还是把手机闹钟都开了吧，反正多个响也不碍事，万一少响了，那才悲剧了。”大家一听觉得有道理，不少人又把闹钟打开，反正多一个也不碍事。妹妹瞪着我，脸色难看道：“这是我给大家精心准备的毕业礼物，怎么可能不响？姐姐你这是嫉妒我给他们准备了礼物，而你没有准备吗？”我勾唇讥讽：“你想多了，我只是怕你毁了别人12年的寒窗苦读，前世的悲剧我不可能让他们再出现。妹妹的账可以以后再算，但是同学们是无辜的。”晚上回到家，妈妈早已经准备好了丰富的晚餐，全部都是妹妹爱吃的辛辣菜肴。一脸歉意地道：“我和你爸爸待会儿要去出差，等出差完了，带你们出去旅游。”妹妹搂着妈妈的胳膊，娇滴滴道：“我平时成绩那么好，明天高考一定也没问题，爸妈你们等着我的好消息吧，路上一定要注意安全哦。”妈妈瞬间笑成了一朵花，宠溺地摸了她的头。我的小宝贝就是懂事，还知道关心我们。又瞥了我一眼：“木槿，你照顾好妹妹，不许惹她不高兴，知道了吗？”妹妹朝着我挑衅一笑，还不忘撒娇道：“妈妈，我今天给同学送了闹钟当毕业礼物，还精心录制好了加油打气的铃声，但是姐姐故意说怕质量不好，让大家开手机闹铃，搞得我好尴尬的。”妈妈眉头立刻蹙了起来，不悦地瞪着我：“木槿，你嫉妒妹妹也要有个尺度，要是再有下次，看我不收拾你。”前世也是这样，妹妹故意挑拨离间，导致高考前妈妈还骂了我一顿。我解释了几句，却被妈妈说是犟嘴，还打了一巴掌。我委屈地哭了大半宿，导致第1天的高考都没有考好。这一次再用母爱这把刀捅我，我不仅毫发无伤，还觉得可笑的可以。我微微一笑：“好的呢，再有下次我不会提醒了，妈妈你放心吧。”对于我突然这么听话，妈妈颇为满意地点了点头，跟着爸爸出门去了。而妹妹不甘心地瞪了我一眼，阴阳怪气道：“姐姐不是自命清高吗？今天怎么当起了马屁精？”我嗤笑了声，漫不经心道：“我这不都是跟着你学的吗？你把你的闹钟夸得那么天花乱坠，但不会偷偷地把手机闹铃打开了吧？”妹妹直接翻了个白眼，为了证明她的自信，当即就把手机关机了。“姐姐你这嫉妒我的样子真可笑。”我冷冷地瞥了她一眼，希望你明天也能这么自信。就因为我比她大2分钟，所以我承担起了所有姐姐的责任。爸妈经常出差，是我做饭给她吃；打雷下雨，是我陪着她旁边哄她睡觉；被同学欺负了，也是我第一个冲上去护着她，帮忙做作业，攒零花钱给她买新裙子和零食。可从来没有换来一句辛苦了，反倒这一切都是理所应当。偏心的爸妈也觉得这一切是我该做的，妹妹娇气也是应该的。为了家庭的和谐温馨，所以好说话的我
理所当然成了牺牲品。若不是重生一世，我还会傻傻地挣扎在亲情的漩涡里，任由他们摆布。这一世，谁都别再想以家庭的名义束缚我了。回到房间后，我开始继续复习。没过一会儿，妹妹就推开我房门进来了，敷着面膜，嘲讽我道：“姐姐，平时你不好好读书，明天高考了，你现在知道着看书了，这也太可笑了。”我合起试卷后，这才慢悠悠道：“临阵磨枪，不亮也光，倒是你这么有自信，明天一定能考好。”她得意地扬起下巴：“那是当然，平时我就是班级前10，这次985肯定没问题。倒是你姐姐，平时你的成绩就是中下游，最多也就是个普通的本科。本来爸妈就不喜欢你，高考成绩一出来，你又被我吊打，到时候姐姐就惨兮兮喽，说不定还要自己出去兼职赚大学的学费喽。”我玩味一笑，意味深长道：“那祝妹妹得偿所愿，不怕学霸成绩好，只怕学霸会控分。”她但凡用脑子想一下，就知道世界上哪有那么凑巧的事情，升学考试、分班考试，我都能精准地踩住分数线。之前我考得比她好一点，她就开始哭闹不止，还各种找我的茬。所以我为了省事，每次考试都控分到比她少个100分，为了让她高兴，也是为了让她消停。但是明天就不用了，曾经属于我的辉煌，这一次我绝不拱手让人。清早我就起来了，直奔学校。看着学校里不少同学都已经下楼吃早餐了，顿时松了一口气。还好前世那种大规模的睡过头事件没有发生了，不少同学手机闹铃响起，叫醒了其他还在睡的同学。但是我还是不放心，开始一个个敲高3宿舍同学的门，发现有几个单独睡的同学没有醒，赶忙叫醒他们。接着又去男生宿舍找宿舍老阿姨，她也一个个去叫醒通知了。被叫醒的同学感激的不行：“阮木槿，真的太谢谢你了，不然我都不敢想象我睡过头错过了高考怎么办。可不是，爸妈辛辛苦苦送我读了12年的书，就想让我考个好大学，光宗耀祖呢。亏我们这么信任你妹妹，她送的闹铃居然全部都没响，真的太过分了。”我微微一笑，妹妹从小就喜欢恶作剧，这次确实太过分了，还好你们都起来了。顿时同学们脸色都难看了起来，当场就把闹铃扔到了垃圾桶。没有想到她居然这么恶毒，拿我们的高考开玩笑。其他同学全都愤愤不平地吐槽了起来。妹妹这次是惹了众怒了，3年苦心经营的善良圣母人设毁于一旦，但这是她应得的。看到高考试卷的时候，我握住笔的手微微发颤。果然，题目虽然改变了，但是题型还是一模一样的。我深呼了一口气，调整好心态，开始认真答题了起来。教室里时不时响起叹气声，今年的试卷考得不是很难，但是特别的偏。班级前10的妹妹，这次别说985211了，就连普通的重本都有些悬了。第一堂考试结束后，妹妹气冲冲地跑来拦住我了，脸色难看的不行：“姐姐，你早上出门怎么不叫我？你知不知道我差一点就进不了考场了，没有办法参加第一堂考试。你就算再怎么嫉妒我，也不能做出这么恶毒的事情啊！我可是你的亲妹妹啊！我第一堂考试没有考好，全都怪你。”我嗤笑了声，懒洋洋道：“怪我干什么？你不是有宝贝闹钟吗？难不成他没有响？”瞬间他眼里满是慌乱紧张之色。不会吧，我的闹铃怎么会不响呢？这可是我专门定制的呀。这时同学们也络绎不绝地从考场出来了，看到妹妹了，当即把她围住了，全部都是愤怒的指责：“阮半夏，你给我们送的什么垃圾闹铃，没一个响的，差点我们全都迟到了。平时装的善良大方，和个圣母一样，没想到你居然是这种人，真的太恶心了。你这样的行为是犯法的，你知不知道？”妹妹直接傻眼了，忽地想起了什么，泪眼婆娑道：“我怎么会做这种事情呢？我早上也差点迟到了，这肯定都是我姐姐故意弄的恶作剧。”接着一本正经地质问我道：“姐姐，你这也太过分了，就算你再怎么看我不顺眼，也不应该做这种事情啊！”我双手环胸，似笑非笑地看着她，就好像看跳梁小丑一样。压根不用我开口，同学们就已经群情激愤地指着她的鼻子骂：“做错事情你还不承认，甩锅给你姐，你要脸吗？就是要不是早上你姐姐一个个把我们叫起床，我们早就迟到了。你是不是担心我们考得比你好，抢了你大学的名额，所以故意弄个破闹钟，想让我们集体迟到啊？”周围本来就围了记者想要采访的，听到这话蜂拥而至，这可是比高考作弊还要炸裂的新闻啊！校门口被堵在水泄不通，同学的家长也过来指着妹妹，把她骂得狗血淋头。平时她最喜欢装哭博同情了，这次是真哭了，哭得痛彻心扉。因为还有太过于气愤的家长偷偷地掐她踹她，最后还是老师和警察过来才保护了妹妹的安全。而我接受着记者的采访，
一脸无奈和悲愤。我妹妹从小就喜欢恶作剧，没有想到她这次胆子这么大，居然敢让大家错过高考，还好悲剧没有发生。希望我妹妹能认识到错误，以后不要再犯了，不要因为她的任性自私让大家买单。最后祝福我们高考旗开得胜，金榜题名。妹妹听到这话，气得浑身都在发抖，但一句话都不敢说，因为当初是她在教室里面和大家保证闹铃万无一失的，而且也是她信誓旦旦的带头把手机闹钟关了。铁证如山，她无法狡辩。周围骂她的人越来越多，还有人丢烂菜叶子。这下子妹妹忍住了，委屈的嚎啕大哭道：“我不过是好心而已，大家为什么要这么曲解指责我？我只是太傻太天真，被老板骗了而已。”好一句太傻太天真，直接被骂上了热搜。卧槽，小说都不敢这么写，他绝对是故意的。正常人就算高考前送闹钟，也不会让大家关掉手机铃声。还好他姐姐及时叫醒了所有人，不然他以死谢罪都不为过。就是他们寒窗苦读12年，就被他这么毁了。诚恳道个歉，认个错很难吗？居然还想着把责任甩给他姐姐，真是又蠢又坏。太傻太天真，我感觉被冒犯到。前世对我的网暴，如今全部都落到了妹妹的身上，这也算是物归原主了。爸妈在网上看到新闻，急匆匆地赶回来。他们第一时间不是搞清楚事实真相，而是对我的指责。阮木槿，你这个姐姐怎么当的？当初走的时候就特地交代你好好照顾妹妹，你怎么还捅下那么大的篓子？不就是个闹钟的事情吗？你为什么不直接给你妹妹顶包？现在全网都骂她了，你心里就高兴？行了，这事我也不和你计较了，你去网上发声明说这一切都是你做的，是你栽赃陷害妹妹了。我冷冷地注视着他们，心里没有半点情绪起伏，已经做好了他们偏心的准备，但是没想到还是低估了他们偏心的程度。冷笑道：为什么？妈妈理所当然道：这还要什么为什么？就凭你是她姐姐，姐姐照顾妹妹，这是天经地义。妹妹听到这话，立刻停止了哭泣，激动地看着我。对，姐姐，你去网上承认这一切都是你自导自演的，那就没有人再会骂我了。你放心，等到时候我会帮你说话，不会对你造成影响的。反正你成绩不好，也考不上什么好大学，等我从名校毕业后，会给你找一份好工作的。这饼画的是又大又圆。前世我曾求着他帮我解释澄清，明明他说几句话就能救我了，可他偏不，还故意恶意剪辑视频发到网上，导致那些家长愤怒地把我打到半死不活，再从高楼推下。行，这件事情就这么说定了，木槿你赶快发。妈妈也不等我说话，直接拍板决定了。我冷笑拒绝，不要，我是不会发的。顿时妈妈就火冒三丈了，拿起桌上的戒尺就准备抽我。翅膀硬了呀，居然敢和我顶嘴了。今天这事你必须给你妹妹顶包，她将来是要给我们光宗耀祖的，名声不能受损。妹妹双手环胸，冷冷地注视这一幕，眼神里满是幸灾乐祸。我往边上挪了一步，轻易的就躲开了戒尺。从小到大，但凡我惹着妹妹不高兴了，就会挨上几棍，身体都有了本能反应。我微笑地开口道：这次我运气很好，考前刷了几道题，没有想到居然和高考最后几道大题类型一模一样。和老师对了答案，老师说不出意外，肯定能进清北大学。妈妈到嘴边的怒火直接压了下去，狐疑地打量着我：你说的是真的？我微笑道：当然了，妈妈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反正距离出成绩也就半个月，到时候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妈妈眯着眼睛上下打量着我，想辨别我话语里的真假。妹妹着急了：妈妈，你别听姐姐胡说八道，她就是在拖延时间。姐姐就小学的时候成绩比我好一点，上了初中和高中后没有一次超过我，就连我都没有办法考上清北大学，她就更不可能了。姐姐你这说大话也不怕咬到舌头？我双手一摊，似笑非笑道：妹妹，你这是心虚了吗？也是，考试这几天你可都是被骂得狗血淋头，肯定影响你正常发挥了。妹妹眼神里闪过了心虚之色。妈妈顿时了然了起来，收起了棍子，神色悠悠道：那就先等成绩出来了再说。妹妹恶狠狠地瞪了我一眼，我微微一笑，挑衅又张扬。不出意外，妹妹闹钟这事已经盖棺论定了，但我的竹马周云舟来找我了。木槿，网上都在骂夏夏，你怎么能坐视不管呢？我嗤笑了声，我要怎么管？事是他做的，当初我也提醒他了，是他一意孤行。周云舟皱眉，一脸不赞同道：他年纪小，偶尔任性不懂事也是正常的，你这个当姐姐的肯定要帮他呀。你赶快去网上帮他澄清，说这一切都是你做的，反正你心理素质强，被骂也不会有影响。可你妹妹从小就娇气，她肯定受不了这种网暴的，万一抑郁了可就不好了。文案我都帮你想好了，到时候我们俩就公开，我会帮你扛下所有骂声的。
我直接气笑了。前世他倒是没有当面来找我，毕竟妹妹在舆论中是绝对的胜利者，所以他只是公开发文支持他实锤我而已。胃里一阵翻江倒海，喜欢过他是我前世做过的最愚蠢的一件事情。周云舟，你自己听听，你说的是人话吗？要自己的女朋友给别的女人顶罪，就因为我心理素质强？那你身体这么健康，怎么不去医院给别人捐肾、捐心脏、捐眼角膜呀？那能救活多少人啊？周云舟脸色立刻阴沉了下来。阮木槿，你现在说话怎么这么难听了？你妹妹是别人吗？那是你的亲妹妹呀，你怎么能这么冷血无情？我抬起胳膊，当即就狠狠地甩了他一巴掌。瞬间，他脸上浮现了5个手掌印。你真当我是瞎子，不知道你们2个背着我在一起了，现在还冠冕堂皇的来唾我，你要不要脸？周云舟只是愣了2秒，便承认了。对，我是和夏夏早就在一起了，她比你可爱多了，会撒娇会卖萌，而且还没有你那么保守，她早就把她的清白交给我了。顿时，我只觉得浑身恶寒。这就是从小一起长大的青梅竹马，在所有人都骂他是小三的儿子时，我站出来护着他；在他因为亲妈酗酒家暴他差点被打死的时候，是我挡在了面前报了警；在他没有钱吃饭的时候，也是我把自己的生活费分他一半。人都有心，但畜生没有。周云舟就是个活脱脱的畜生。以前是我眼瞎，是人是狗没分清。我咬着后槽牙道：从此以后我们2个没有任何关系，希望你和我妹所死，别流入市场祸害其他人了。说完后，我转身要走，周云舟却拉住了我的手，神色凶狠道：不行，你必须在网上帮夏夏澄清。这下我再也没忍住了，对着他的裆部狠狠地踹了一脚，疼得他直接蜷缩在了地上，眼泪就出来了。我神色冷冽道：周云舟，再有下次，我直接报警抓你性骚扰，看看你那富豪爹还认不认你这个野种。周云舟气得开始发狂了起来。他这辈子最讨厌别人说他是野种，我曾经一直保护着他可怜的自尊心，但我现在只想让他去死。他猩红愤怒的眸子在对上我冷冷的注视后，立刻打了个寒战。真是又怂又菜。回家就看到妹妹殷切的在门口，看到我独自回来，眼神里闪过了失望之色。姐姐，你没有见到云舟哥吗？他刚刚来家里找你了，我告诉他你去了图书馆。我冷笑了声，见到了。顿时他眼睛砰出了金光，激动道：他有没有和你说什么？我勾唇嗤笑，和我说了不少，说要我帮你澄清，还有你善良可爱，至于还有什么呢？还有你早就和他厮混在了一起，还主动爬上了他的床。霎时间，妹妹脸就变成了调色盘，青一块白一块。我讥讽道：你还真是从小到大都喜欢抢我的东西。周云舟这种垃圾货色你喜欢就给你了，但你要是敢在背后再给我泼脏水，那我就把你们媾和的事情告诉周云舟的妈妈，你看她会不会扒了你的皮。妹妹此时是真的害怕了，脸色惨白一片。周云舟的妈妈是个典型的泼妇小三，当初看上了周家财力雄厚，下药勾引了周浩强，本以为生下孩子就能嫁入豪门，但周家连孩子都没认。若不是周浩强原配的儿子死了，周云舟也没机会进入周家，而他得到了500万的辛苦费。500万可是满足不了周云舟的亲妈，他想要的一直是周云舟继承来了周家10几亿的身价。但很不凑巧，周浩强的原配夫人很喜欢我，想要我嫁给周云舟，她也是周家真正的掌权人。所以周云舟的亲妈又怎么可能让妹妹打乱她的计划呢？能嫁给他儿子的人只有我。妹妹咬着嘴唇，泪眼婆娑的开始卖惨了。姐姐，你千万不要和周阿姨说，不然她真的会打死我的。只要你不把这件事情说出去，我就不再追究闹钟的事了。我勾唇冷笑，闹钟的事情是你自己活该，至于周云舟的事情，你自己好自为之吧。妹妹眼神里闪过了怨毒之色，我全当没有看到，前世是我后知后觉被摆了一道，如今他们都该死。虽说闹铃的事情没有给同学们造成实际的困扰，但因为这是影响过于恶劣，在网上还是引得不少人的热议。还有网友顺藤摸瓜找到了妹妹的各种聊天软件，开始恶意辱骂发泄，还有威胁的。妹妹连续半个月都不敢出门，晚上睡觉也开始做噩梦。终于等到了高考成绩出来这天，爸妈也特意没有去公司上班，就等着我们出成绩。毕竟我和妹妹都很有信心，考得很好。时间一到，妈妈就催促道：成绩出来了，你们快查。妹妹下巴微抬，嘚瑟地瞥了我一眼。虽说我这次考试被他们影响了，但我实力还在那儿，再差也就是211了。手指在手机上摁得飞快，脸上的笑容却瞬间戛然而止。怎么可能才426分？绝对不可能，肯定是我查错了。开始退出，又重新查了几遍，手指都在哆嗦。可是不管他查了几遍，分数还是没有改变。
本来她就成绩不好，平时也就是个2本，这次直接无缘3本了。受不了刺激的她，直接瘫坐在地上，嚎啕大哭了起来。妈妈皱眉，强压怒火道：“你还有脸哭？平时说着成绩多好，结果连个本科都没有考上。”然后看向了我，神色不悦道：“木槿，你查查你的成绩。”我轻笑了声，把玩着手机，慢条斯理道：“省里成绩前50的都会推迟15分钟出成绩，不用着急。”妹妹像被踩了尾巴的狗，激动了起来：“姐姐，都现在了，你还这么大言不惭？我都只考了400多分，你最多300多分，当初也不知道你哪里来的脸说清北大学没问题。妈妈，姐姐就是一派胡言，在拖延时间，你别相信她的话。”我勾唇冷笑，笑得嘲讽又鄙夷：“你自己做不到的事情，就觉得我做不到了？也是，你的脑子里也装的都是浆糊。反正都等了那么久，再等15分也不算什么。”妹妹还想说什么，妈妈就冷冷地瞪了她一眼：“够了，你还嫌不够丢脸吗？”我的高考成绩终于出来了。这些年，妹妹一直迫不及待地催促，她眼里写满了幸灾乐祸和恶毒之色。这些天，她不仅被网暴，爸妈对她的态度也冷淡了不少。她急需要踩着我重新得到爸妈的宠爱。我微笑道：“妹妹还真是心急呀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在查你的成绩呢。”说着，我就开始输入自己的准考证号。妹妹急忙凑过头来看，妈妈也低头看向了我的手机。语文146，数学148，英语139，总分727，排名1。屋内一瞬间的寂静无声。妹妹傻眼了，妈妈也愣住了，我握住手机的手也微微颤抖了。我想过自己会考得很好，但没有想到自己居然是高考状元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响了起来，同时响起的还有爸爸妈妈的手机。电话接通后，响起了班主任激动的声音：“阮木槿，恭喜考了727分，全省理科状元。”我没有想到，我这辈子居然还能教出个理科状元来，你真的太让老师自豪骄傲了。现在我们都在去你家的路上，你准备一下接受采访，国内的所有顶尖大学你都任选，学费全免，还会给你发奖学金。而爸妈的电话也全部都是各个学校来抢我入学的电话。一时之间，家里充满了爸妈的笑声和谦虚的声音，唯独妹妹像失了心智一样呆坐在原地，喃喃自语道：“不可能，你怎么可能是高考状元？你明明成绩没我好，绝对是假的。”我俯身弯腰在她耳边轻笑：“没听过一句话吗？不怕学霸考高分，就怕学霸会控分。”妹妹被我气得歇斯底里的尖叫了起来。妈妈当即给了她一巴掌，瞬间把她打老实了。待会儿领导记者就来了，你赶紧给我上楼去，免得给我丢人现眼。他们是精致的利己主义者，之前喜欢妹妹也是因为她乖巧听话，带出有面子。可如今我是更好的选择了，他们自然知道要怎么选择了。曾经的偏爱也抵不过现实，这就是所谓的父爱如山，母爱如海，都是笑话。我成为高考状元，一时之间风头无二。本来妹妹的闹铃事件都已经过去了，但因为我的缘故又被翻出来了。大家全部都是拉踩的，夸我有多厉害，妹妹就有多恶毒。还有阴谋论妹妹闹铃事件，就是害怕我当了高考状元，抢走了她的风头。我用小号带节奏，把周云舟给我写的情书放了出来，又把她和妹妹亲吻的照片放了出来。这照片还是我花了不少钱从周云舟的发小手里买过来的。这下子，周云舟花心萝卜、渣男的言论在网上叫嚣，妹妹横刀夺爱抢姐姐的男友又被痛骂一顿。因此，周云舟被他爸爸拿着皮带狠狠地抽了一顿，原配夫人也对他颇为失望，这继承人的身份有些悬了。于是，周云舟的亲妈来找我了：“木槿，你就原谅周周这次吧，他肯定是被你妹妹这个狐狸精勾引了。你要是不和周周在一起，他会被他爸打死的，也拿不到继承人的身份。就当阿姨求你了好吗？我跪下来求你。”周云舟的亲妈跪在我面前，猛地磕头，这任谁看了不是慈母的模样啊！要不是亲眼看到他在暴雨的夜晚把周云舟赶出家门，用皮带打得他半个月下不了床的话，我差点也要相信了。我佯装悲伤道：“阿姨，你也知道这些年我对云舟多好，但是他这次真的伤我太深了。几天前他还要我去帮妹妹顶罪，我不答应，他差点还动手打我。对不起，阿姨，我实在没有办法原谅他。他不会觉得这个是他儿子的问题，只觉得都是我妹妹的错。”于是直接上楼，一脚踹开了妹妹的房门，拎起正在午睡的妹妹一顿暴揍。她因为酗酒成瘾了，所以人有些疯癫，下手也特别重。顿时，妹妹痛苦的哀嚎声响彻整栋楼。最后还是爸妈及时赶回来，这才让妹妹没被打死，但也没有好到哪里去，肋骨断了7根，中度脑震荡了，手也骨折了，直接住院了。
周云舟也和他彻底分手了。本以为妹妹这样能消停一点，结果她并没有，直接在医院开了直播，开始哭诉。我做了100件好事，没有人记得，但就是无心做错了一件事情，就被所有人指责，被咒骂该死。我真的有那么罪不可赦吗？从小我在家就是透明人，爸妈更喜欢聪明的姐姐，我做什么都被她比下去，所以我拼命讨好大家，就是希望得到关注。讨好型人格我真的也很讨厌，但我也没办法。至于我抢姐姐的男友更是无稽之谈，因为他们并没有公开关系，而且周云舟一直和我说他和姐姐就是普通的好朋友，所以我才被他骗了。呜，明明我也是受害者呀，为什么大家都要这么对我？这一番浑身是伤的痛哭流涕，还真的让不少网友信以为真了。毕竟都这个样子了，应该不是假话。再加上妹妹找的水军带的节奏，很快舆论全部清一色的偏向她了。这一次我还没有来得及动手，爸妈就率先帮我澄清了，晒出了从小到大的合照，里面妹妹都是 C 位，她穿的都是昂贵的公主裙，我则是站在身后，衣服明显也朴素了不少。紧接着还晒出了妹妹的房间和我的房间对比，她是宽敞的套房，整面落地窗，还有单独的卫生间，而我的房间小了一半，而且光线不好。这是不是小透明？爸妈更加偏爱水，一目了然。明明一句话都没说，但又像是什么都说了。网友们都不是瞎子，当即就去妹妹的视频下开骂了。真是狗改不了吃屎，都这样了还想着骗人，再遭你姐姐。你姐姐到底是上辈子做了什么孽，投胎当了你姐？要说照片1、2张作假还行，但是10几年的家庭合照要是都作假，那绝对不可能了。第一次看到有人网暴自己666，这家爸妈确实偏心，但是偏心妹妹，姐姐是真可怜，还好她靠着自己的努力当上了高考状元，不然真是爹不疼娘不爱呀。妹妹这一波真是赔了夫人又折兵。就在她给我打了300多个未接电话后，我终于抽出空医院看她了。毕竟这几天爸妈为了讨好我，不仅给我买房，还给我买车了，我忙得可不行。而且为了弥补之前对我的亏欠，还表示以后不会再管妹妹的任何事情了。为了防止网暴牵扯到他们，又为了让我彻底原谅他们，这精致的利己主义者。刚踏进病房，妹妹愤怒的声音就响起：姐姐，你还有脸来看我？我变成如今的样子都是你害的。你说你是怎么说服爸妈不来看我的？还让他们在网上帮你说话？你是不是偷偷用爸妈账号发言的？等爸妈来后，你看我怎么和他们告状，到时候你就死定了。我把玩着手上的百达翡丽镶钻手链，戏谑道：都到现在了，你还单纯的以为爸妈还爱你呢？在声名狼藉的你和高考状元的我之间，显而易见他们选择了我。妹妹歇斯底里的尖叫了起来：不可能，你胡说八道，爸妈那么爱我才不会放弃我的。我炫耀起了手上的爱马仕包，笑容嘲讽又轻蔑。你知道这几天我为什么没有接你的电话吗？因为我忙着跟爸妈一起购物呢，他们在市中心给我买了一套复式楼，给我买了一辆宝马，还有爱马仕的包。这些都是你曾经生日许的愿望，我这个当姐姐的帮你实现了，不用太感谢。妹妹双目猩红，挣扎地从床上下来，想要弄死我，可现实却是狠狠地摔在了地上，门牙都给磕到了我的脚边。我戏谑道：年还没有到，这么早就磕头了，可没有红包哦。瞬间，妹妹痛苦的尖叫声响彻整个病房，整个人都狰狞又狼狈。都这样了，她还不忘疯狂地咒骂我。路过的小朋友一脸单纯地问我：姐姐，这里面的人是疯子吗？我轻笑出声：对，他就是疯子。妹妹等到了出院，都没有等到爸妈来看她一眼。她回到家，发现家里空无一人，爸妈去国外出差了，而我也去清北大学报到了。唯独她没有填写志愿，大专也上不了。而她又不想复读，于是就去找周云舟了。她并没有考上清北大学，而是边上的 C 大。于是两人就这么偷偷摸摸的继续又在一起了，还租了房子。每天妹妹就在家里洗衣做饭，等她放学回来。在周云舟明确告诉妹妹，她以后要娶门当户对的联姻对象，并且做好了保护措施后，妹妹还是怀孕了。她偷偷的扎洞了。她很清楚的知道爸妈已经彻底放弃她了，她又没有学历，没有能力，要是不抱住周云舟这条大腿，她这辈子别想再过上有钱人的日子了。于是她带着 B 超单，兴冲冲的去周家了。本以为能母凭子贵，一举嫁进周家，这样对爸妈肯定也会再接纳她的。可是直接被周云舟的爸爸一脚给踹了出来，孩子没了，子宫也摘除了，钱是赔偿了100万，但妹妹身体已经残缺了。而周云舟也彻底被赶出了周家，他们收养了旁系有出息的子嗣来继承周家。若是周云舟之前对妹妹还有几分情谊的话，此时也彻底消耗殆尽了，跟着他的亲妈对妹妹时不时的拳打脚踢，日子过得很是凄惨。
她熬不下去了，又找不到爸妈，于是只能来学校找我。此时的她瘦的只有80斤不到，神色憔悴，燕窝深陷，不像个20出头的少女，而像个40多岁的老妈子。姐姐，求求你救救我！周云舟和他妈妈就是个恶魔，他们天天喝多了就虐待殴打我。我每天出去打3份工养他们，他们还嫌不够，还想要把我卖到山村给老光棍当媳妇。我掏出手机道：那我帮你报警。妹妹急忙拦住了我：不是，我是想让你给我20万，老光棍给的彩礼就是20万，有了这笔钱，他们就不会把我卖了。我勾唇讥笑，嘲讽道：他们都这样对你了，你还不想着离开他们？妹妹开始给他们洗白，他们也就是喝酒了才打我，平时清醒的时候对我还是挺好的。我子宫都被摘了，不是个完整的女人了，没有哪个男人会要我的。而且云舟对我还挺好的，我上次发烧了，他还给我煮白粥喝了，那是我这辈子喝过最好喝的粥，他给了我家的感觉。我直接笑出了声。周云舟这一家人托儿的很不错嘛，把曾经百般宠爱长大的妹妹洗脑成这样，还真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我当即拒绝道：钱我没有，你想要就去找爸妈吧。妹妹脸上的笑容瞬间变得狰狞凶狠。你现在的一切本来都是属于我的，是我让给你了，现在不过找你要20万，你凭什么不给我？要不是你，我也不会变成现在这样，更不会被爸妈抛弃，这一切都是你害的。你要是不给，我就天天来找你闹，我让你没办法读书。我从包里拿出了车钥匙，摁了一下，停在边上价值300万的宾利跑车亮了起来。我笑得戏谑道：你来闹呗，我反正已经提前修满了学分，拿到了学位证书。爸妈公司上市了，估值几个小目标，股份都在我的名下，20万能买你的命，但只能买我一个包。妹妹气炸了，当即就对着我的车狠狠地踹了几脚，车子凹进去了。她脸上得瑟的笑容刚绽放，边上就响起了一道男生的怒喝声：你 TMD 有病啊，把老子的车都踹坏了，我现在就报警。妹妹错愕地看着我：这不是你的车吗？我随手把车钥匙递给男生，嗤笑了一声：妹妹你太小看我了，我一直都不喜欢差跑，我喜欢越野。随即走到了边上停着的顶配大 G 车上，扬长而去。妹妹被送去了警察局，修车要花50万，她哪里有那么多钱，只能协商分期赔偿。周云舟母子不仅不给她钱，还直接把她赶出了门外。于是妹妹只能去红灯区当起了小姐，赚的一点钱也全部都进入了我的口袋。那辆宾利确实是我的车，学弟只是帮我演一出戏而已。之前因为忙着学习，还要抽空去 MBA 总裁班学习，还担任了爸妈公司的副总，压根抽不出空对付他和周云舟，没想到他自己送上门来了。低端的发廊，20块钱一次，来往的都是社会的最底层，根本就不爱卫生。很快妹妹就染上了性病，没钱手术的她活活的疼死在了廉价的出租屋内。我把这事和爸妈说了声，他们表示晦气，压根不肯给她收尸。我可是个善良的姐姐，帮她收尸了，然后直接撒进了抽水沟。而就在半个月后，周云舟和他妈酗酒成性，喝到假酒，然后中毒身亡。他们的尸体都生蛆，流脓水，臭不可闻了，这才被路过捡垃圾的拾荒老人发现，这才报警了。场面还真是异常的恶心，就连见惯了尸体的法医都吐了。最终我含冤而死。感恩我！5年后，我带领着集团从行业的末端直接做到了金字塔的顶端，上了个大财经时报的封面，一时之间风光无二。也就是在同一天，被我派到国外开拓新业务的爸妈遇到了流弹。毕竟那是个自由开放的国度，可以合法持枪，这种事情也很常见。人是抢救回来了，但却终身瘫痪了，他们想要再站起来。我欣然同意，派着秘书送他们去全球各地治疗，花钱无数，他们却最终死在了手术台。所以我顺理成章地继承了他们所有的财富。追悼会上，所有人都夸赞我是大孝女，我嘴角上扬，全盘接受，感谢大自然的馈赠。